火箭女孩与气象员4，暴风雪。罗西飞过天空，手里抓着沉重的车辆。哇！地上的一个人大叫。火箭女孩的手拿着一辆公交车，还有一辆出租车。另一个人说。罗西找到了一个安全而寂静的街道，他把车放了下来。谢谢你，火箭女孩。公交车上的一个女人说：“你是我的英雄，火箭女孩。”出租车司机说：“我很乐意为大家服务。”罗西说。罗西重新飞向天空，又回到了西街，那里依然大雪纷飞，风刮得很大，雪积得越来越厚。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暴风雪。罗西心想，他看到2辆警车几乎都要被埋在雪里了，警察们正试图把车挖出来。气象员朝哪个方向走了？罗西问那些警察。他往那边去了，朝那个山的方向。一个警察喊道。罗西跟随着货车的轮胎印追了过去。寒风呼啸，雪花飘来飘去，几乎把货车的车轮轨迹都覆盖住了。罗西使用了他的超级视觉，隔着密集的雪花，他看到远处有一束微弱的灯光。他在那儿。他说：“现在是时候阻止这个坏蛋了。”罗西很快就追上了货车，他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然后，呼！罗西使尽全力吐出一口气，他吹起了一阵强风。气象员的货车前形成了一个巨大的雪堆，哐！货车撞进了雪堆里。我要报仇，火箭女孩！气象员大喊。他从货车里跳出来，手里拿着一个气象球。就在他要扔球的时候，嗖！罗西用眼里发射出的激光把球炸成了碎片。你今天再也不能制造坏天气了，罗西说。你会坐牢的，气象员。哦，气象员说。太有意思了，杰克说。我不敢相信，真的下雪了。杰克、马拉和特勒尔正在特勒尔家的后院堆雪人。我想知道罗西什么时候回来。特勒尔说。他已经离开很久了。是啊，马拉说。他错过了所有有趣的事情。我回来了。罗西叫着跑到院子里。哦，竟然下雪了。特勒尔用怀疑的眼神看着罗西。我不知道火箭女孩是不是跟这件事情有关系。他说。谁知道呢？罗西笑着说。Little Fox